我们开学喽！豆豆，不知道第一天上课我们会做些什么呢？可好玩了，快跟我来吧！李锦记学堂先会帮我们去除杂质，然后我们会去洗澡，还会浸泡两个多小时。每一颗黄豆自然都滑溜溜，水润润。接着我们会先暖一暖身，再进入全球第一套原粒黄豆专用的连续蒸煮机，以100多摄氏度高温蒸煮3分钟，蒸煮完暖乎乎的，好舒服啊！不过我们现在太烫了，先吹会风吧。我们现在已经降温到38度左右，是最好的温度去找朋友玩。让我介绍他们给大家认识吧。Hello， 我是面粉，是制作酱油不可或缺的材料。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霉菌朋友，他叫米曲霉。米曲霉，听说你是李锦记学堂自家培养的，真是活力满满哦。大家好，我叫米曲霉，我可厉害了，能够产生蛋白酶。蛋白酶会把黄豆和面粉里的蛋白质分解成氨基酸，酱油的鲜味就是这样来的。我还会产生淀粉酶，把面粉水解成糖，酱油的甜味也多亏我呢。米曲霉，你快点过来吧，我们现在要先混合接种。我们已经混合成曲料，进入了全球最大，直径有整整20米，更是全球第一套专为原粒黄豆而设的圆盘制曲设备。制曲是整个制作酱油过程中最重要的一环，所以李锦记学堂的老师会利用电脑系统24小时严格监测圆盘内的温度、湿度、风量、风压，整个制曲过程全自动化操作，期间会翻曲3次，让曲料可以充分透气。这么好的环境，曲料自然发酵得很好了。40个小时之后，我们就成曲了，可以和盐水混合。李锦记学堂采用的盐是符合标准不含碘的盐，酱醪会经管道输送到晒场，天然生晒发酵，在这些食品级的玻璃纤维缸内享受日光浴。里面还有自动循环系统，我们可以均匀地享受阳光，真是顶级的享受啊！看看我们的晒场多壮观，有整整3000多个酱油缸呢。我们会在阳光下天然生晒3到6个月，过程中会接触空气中的野生酵母菌和有机酸菌，酱油因而带有酒香、柔和的酸味和各种酯香气。天然生晒完成后，酱油就会抽取到沉淀缸里沉淀7天，还会过滤，把沉淀物和杂质过滤干净，也会用高温灭菌。你可知道李锦记学堂的生产线每个小时可以灌装48000瓶酱油入瓶，是目前中国调味品行业中最快的生产线。李锦记以品质至上闻名，在整个生产过程中会做200多项的日常检测和900多项的安全测试，只要有一项不合格，我们都不能毕业。所以李锦记学堂的每一滴酱油制品都是100%安全和美味。一口气讲完了酱油的制作过程，下一次再和大家谈谈如何鉴赏酱油吧。